我在成都只办三件事，那就是吃路边摊的铁皮麻辣烫，吃路边摊的蹄花汤，吃路边摊的糖油果子，吃路边摊的香菇肥肠，吃路边摊的冒菜，吃路边摊的牛肉夹骨腿，吃路边摊的肉松蛋红爪，吃路边摊的烤鸡爪，吃路边摊的豆花凉面，吃路边摊的铁板烧。我可太喜欢成都的路边摊了。